姐她现在就是她的粉底会薄一点，然后眼妆会少一点，然后唇妆会淡一点，其实就会让男生看到的人就觉得哇，这个是天生自然就长这样。真的吗？真的，真的会，真的会。真的啊，我真的是这样。刚修一次就看出好像妆感没有这么重，就觉得说，哎，她是不是？感觉本身的颜值就蛮高的，会有这种错觉。嗯，对，但是还你可以再多一个东西。没关系，什么？腮红。我 OK， 我现在都可以。因为你的脸是属于比较那个吃四方型的。吃四方，四四方，吃四方。脸大吃四方。哦 ，OK 啊，所以可以多腮红。对，可以多一点点腮红，有一点粉嫩感。首先就是你在。化妆之前，在画腮红之前哦，有一件事情就是，不管你觉得自己的黑眼圈或者你的皮肤的肤色有多好，都不可以不上底妆、不遮瑕就上腮红哦，因为腮红反而会让你的肤色不均匀的地方看起来更明显。所以呢，像薇姐她皮肤已经不错了，好，但是呢，我要上腮红之前要。先利用一点点遮瑕膏，把眼睛下面这个区块提亮，尤其是眼头下方这个小三角，这个小三角是很重要哦。这个小三角是会决定，你看它现在是不是有一点就是泪沟的感觉哦。所以你在做遮瑕的时候要记得哦，哪里黑遮哪里，你不要又一股脑的把整个眼睛下面涂白。那你白跟凹下去的地方，它还是会有黑黑的跑出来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就要上腮红了。好愤怒！腮红要越贴近皮肤的质感越好，不要用太多大量的粉末。薇姐她今天的底妆非常非常非常的薄，很好。那我现在用的这个呢是腮红蛋，好可爱哦。对，我们用膏状的腮红，然后呢，轻轻的把它滚在笑一个哪一个位置？笑肌的中央。笑肌中央上缘，这里，好自然。笑肌中央的上缘很高，对不对？然后把它往下啊，你这样就合理了。我这被蚊子咬，弄成一面草莓。对，那个位置这样好可爱哦。好像在害羞的感觉，而且上的方法也好简单哦。那它感觉就是你原本皮肤的一部分，然后因为薇姐的脸哦是大，这个地方角度比较明显，有棱有角，对对，国际路线，对对，安吉丽娜裘丽型，白领，许孝顺，所以我们要把它往上带一点点。好的，好，就是一点点膏状的腮红，是一点点的气色感就好了。然后接下来哈，有一个动作薇姐也必须要做的，我们要把眼睛下方这一块，刚才做提亮遮瑕这边，要用一点点浅色修容粉，把这一块这个区域打亮，因为一般人去打苹果肌。就是打这一块哦，很多人啊不会修，都会修到这边会白白亮亮灰灰，然后就变成眼睛会变这样。老师，眼睛会变这样，好像泡泡泡，对对对，你不要把它修太后面，因为一般人的骨头，我们东方人的颧骨两侧是比较凸的，所以如果你这边打太刷太亮的话，你会觉得这两块好像飞起来，对对对，就会觉得飞起来，然后眼睛会变眯眯眼这样。对，所以我们要打亮的是前方，前方。对，眼头下方这里，然后呢，薄薄的把整个刚才刷过腮红的地方整个打亮一点，然后最后，明明睡很多，那就是睡太多，睡到水肿了。对，你看他又讲你。好像有点污浊啊！哎呀，我不要讲话了。你看我们的腮红一定都要很自然，因为很多女生刷腮红，漂亮哎，刷到最后会觉得让人家觉得你好像是刻意画的很重的腮红。最后这样刷好像有一点点在把它打蜡打亮抛光。抛光就丢了，抛光啊！对，我们刚才做了一点点抛光的动作，整个大圈圈的抛光，你会感受到这个地方它的。腮红是自然的红晕，然后笑一个，这种红晕度就整个是像苹果一样的有光感。腮红不一定要一
条一块很明显的，而是藏在你的皮肤的质感里面，这是会看起来比较年轻的腮红。那如果说真的那种现在日本很流行那种木下腮红，那样真的给很高腮红很年轻或样子很可爱，像雨桐这种，像他这种长得比较操劳的人，你就要把腮红藏在自己皮肤里面的质感，让人家觉得你笑起来就是天生有这种气色好。嗯，对。有时妆太淡觉得没气色，腮红就很重要了。打好底妆，做好遮瑕，让腮红呈现出自然红润，最后再帮苹果肌抛光，整个人看起来就年轻又有活力了。